花生是胆固醇的催命符，提醒不想胆固醇飙升，三物少吃为妙。柳先生今年52岁，是一个典型的美食家。无论是餐桌上的硬菜，还是闲暇时的小零嘴，他总是吃得津津有味。尤其是花生，简直是他的最爱。油炸花生、卤花生、花生酱，每一样都吃得不亦乐乎。因为这样的饮食方式，近几年柳先生的体检报告显示胆固醇偏高，但他也没太当回事，心想高一点怕什么，又不是病。但这一天，事情变得不一样了。这天家庭聚会，柳先生一如既往的畅吃猛喝，几盘香喷喷的油炸花生被他扫荡干净，之后还加了几瓶啤酒和一盘猪肝炒菜。聚会结束后，他刚站起来送客，突然觉得胸口一阵剧痛，紧接着便是头晕目眩，呼吸困难。怎么了？没事吧？妻子惊慌失措的扶住他。可能是吃太撑了，没事。柳先生脸色苍白，话还没说完，就瘫坐在椅子上。这下家里人不敢再耽搁，连忙叫了救护车。送到医院后，经过一系列检查，医生沉着脸宣布是急性冠状动脉综合征，这和长期高胆固醇饮食有关。如果再晚一点送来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柳先生的妻子一下子红了眼眶。医生，他平时就是喜欢吃花生和油炸的东西，怎么会这么严重呢？医生叹了口气，像花生这样的高脂肪食物本身并不是坏东西，但过量食用加上其他高胆固醇饮食，的确会让胆固醇飙升。再加上油炸的加工方式，简直是雪上加霜。柳先生病床上的脸色更难看了。他咬着牙问医生，那我还能吃这些吗？如果不吃，我还能恢复吗？医生没有立刻回答，而是递给他一份饮食建议单，说我们先从这3类食物开始控制，但后续还需要更详细的治疗方案。3类食物，柳先生下意识地皱起眉头，花生难道真的成了催命符？医生说的3类食物又是哪3类呢？胆固醇的来源与作用。胆固醇是人体内一种不可或缺的脂质化合物，广泛参与维持细胞和机体的正常运作。它主要来源于2方面，一是内源性胆固醇，由身体自身合成；二是外源性胆固醇，通过日常饮食获取。了解胆固醇的来源与功能，对于平衡健康饮食、预防相关疾病具有重要意义。1. 内源性胆固醇的生成与作用。内源性胆固醇是人体主要的胆固醇来源，占总量的 80% 左右，主要由肝脏合成，少量由肠道、肾上腺等器官产生。每天，肝脏会根据身体的代谢需求调整胆固醇的生成量，确保正常生理活动的运转。内源性胆固醇在以下几个方面发挥着关键作用：细胞膜的稳定性与流动性。胆固醇是细胞膜的重要组成部分，起到支撑结构的作用。它能调节细胞膜的流动性，防止细胞在外界环境中变得脆弱，同时维持膜蛋白的功能稳定性。合成载体激素。胆固醇是多种载体激素的前体物质，这些激素包括性激素如雌激素、睾酮、肾上腺皮质激素如皮质醇和盐皮质激素等，广泛参与应激反应以及水盐平衡的调节。胆汁酸的生成。胆汁酸是脂肪消化和吸收的重要物质，而胆固醇正是其主要原料。胆固醇在肝脏中转化为胆汁酸，随胆汁排入肠道，帮助乳化和分解脂肪，为脂溶性维生素的吸收提供条件。通过这些功能，内源性胆固醇不仅是生物结构的重要基础，还在多种代谢活动中发挥核心作用。2. 外源性胆固醇的摄取与影响。外源性胆固醇通过饮食摄入，约占总量的 20%， 主要存在于动物性食物中，如动物内脏、蛋黄、奶制品和红肉等。这些食物含有丰富的胆固醇和饱和脂肪酸，对身体的脂质代谢有重要影响。外源性胆固醇的摄入量应适度，过量会干扰人体对胆固醇的正常代谢。饮食中的胆固醇首先在小肠被吸收，然后通过胆汁酸的作用转化并被运输至肝脏。肝脏会根据体内已有胆固醇的水平调节对外源性胆固醇的吸收率。如果饮食中的胆固醇摄入过多，可能会导致代谢失衡，增加坏胆固醇、低密度脂蛋白的水平，从而引发健康问题。3. 保持胆固醇平衡的重要性。胆固醇的内外源性来源与脂蛋白的分工相辅相成。
共同维持机体正常的胆固醇代谢。低密度脂蛋白和高密度脂蛋白之间的平衡至关重要。一旦这种平衡被打破，例如低密度脂蛋白过高，高密度脂蛋白过低，就可能导致胆固醇水平升高，高胆固醇血症，从而引发动脉硬化、冠心病等严重疾病。高胆固醇风险的3类食物。科学合理的饮食和健康的生活方式是保持胆固醇平衡的基础。医生提醒，不想胆固醇飙升，3物少吃为妙。1. 动物内脏。动物内脏如猪肝、鸡心、牛肾等，虽然富含铁、维生素 A 等营养成分，但它们也是胆固醇含量的重灾区。每100克动物内脏的胆固醇含量普遍在300到400毫克之间，远远超出人体每天建议摄入量。通常建议每日胆固醇摄入量不超过300毫克。频繁食用动物内脏会直接导致血液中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 LDLC， 坏胆固醇水平升高，增加动脉粥样硬化的风险。2. 油炸食品。油炸食品包括炸鸡、薯条、油条等，不仅热量高，还含有大量反式脂肪酸和饱和脂肪酸，这些物质会干扰胆固醇的代谢过程，导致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增加，同时抑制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生成。长期食用油炸食品不仅会增加胆固醇水平，还容易引发肥胖、高血压等一系列代谢性疾病。此外，反复使用的煎炸油会产生过氧化物和致癌物质，对心血管健康更是百害而无一利。3. 高糖食品。高糖食品如蛋糕、甜点、奶茶等，虽然不是胆固醇的直接来源，但过量摄入会通过一系列间接机制对胆固醇水平产生不良影响。高糖摄入会引发胰岛素抵抗，使得体内多余的糖分转化为脂肪储存。同时，高糖饮食也会增加甘油三酯水平，而甘油三酯与胆固醇的代谢密切相关。过高的甘油三酯会进一步加剧血脂紊乱。饮食控制的意义与关键。胆固醇是人体正常生理功能所需的重要成分。然而过量的胆固醇，尤其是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，会导致动脉硬化、冠心病、中风等严重健康问题。因此，合理控制饮食结构是维持胆固醇平衡的重要措施。以下是相关措施。1. 限制高胆固醇食物的摄入。含胆固醇丰富的食物如动物内脏、蛋黄、全脂奶制品等，应适量食用，而不是完全禁食。建议将每日胆固醇的摄入量控制在300毫克以下。已有高胆固醇问题的人群应进一步减少摄入。2. 减少饱和脂肪酸和反式脂肪酸的摄入。饱和脂肪酸多存在于肥肉、黄油、奶油等动物性脂肪中，而反式脂肪酸常见于油炸食品、糕点和人造黄油。这些不健康脂肪会增加坏胆固醇的水平，同时抑制好胆固醇的生成，应尽量避免。3. 增加膳食纤维的摄入。富含膳食纤维的食物如燕麦、全谷物、豆类、水果和蔬菜可以减少肠道对胆固醇的吸收，并有助于降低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水平。此外，膳食纤维还能增强饱腹感，有助于体重管理，从而间接改善胆固醇代谢。4. 优选不饱和脂肪酸来源。不饱和脂肪酸对心血管健康有益，能够降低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水平，同时提高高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水平。可以多选择富含不饱和脂肪酸的食物，如深海鱼、坚果以及植物油。4. 减少高糖饮食。高糖饮食可能间接导致血脂水平异常，因为过多的糖分会转化为脂肪储存，从而增加甘油三酯水平。控制糖的摄入量有助于维护胆固醇和血脂的平衡。通过控制饮食，不仅可以减少外源性胆固醇的摄入，还能优化整体代谢环境。此外，科学饮食还能有效调节血脂水平，改善动脉健康，降低高血压、肥胖等相关疾病的风险。总结，胆固醇虽是维持人体正常生理功能的必要物质，但高胆固醇的危害不容忽视。从动脉粥样硬化到冠心病、脑卒中，胆固醇水平失衡对健康的威胁遍及全身。然而，这一隐患并非不可防控。科学合理的饮食控制是调节胆固醇水平的基础，也是预防相关疾病的核心策略。健康饮食不是简单的禁忌，而是一种科学的生活方式。通过优化饮食结构，注重均衡与节制，
不仅可以有效预防胆固醇相关疾病，更能为长久的健康生活打下坚实的基础。合理饮食，从今天开始，